那一句话简介电子系就是我们软硬兼施，我们做软体也做硬体，包含一些微小电流的控制，因为晶片上流过都是小电流。然后晶片设计还有韧体，韧体是什么？韧体其实就是类似你写一个程式语言，然后让它在硬体上跑，就是软体跑在硬体上的那种概念。那我们电子的范围很广大，其实有电的东西就有电子啊，就例如你的冷气机啊、洗衣机啊、电灯、你的手机，甚至你的网络，都是电子的范围。那系所特色，我们系所的特色就是 3C 整合。那 3C 整合是哪 3C 呢？就是资讯、通讯跟消费性电子。好，资讯就是指说，对，资讯大家应该都差不多知道。那通讯的话，就是指说你的中华电信啊，或是网络。那消费性电子就是例如你的家电、手机那些有经济价值的电子产品，都算是消费电子的范围。那以前这 3C 都是互相分开的，但是近年来就是人类的需求越来越大，所以有越来越多产品出现，所以就慢慢有在做 3C 整合的动作。那就有点类似说，例如手机跟手机之间可以做一些蓝牙的传输，那这就是有点类似什么消费电子啊结合通讯的那种概念。反正 3C 整合就差不多是这样的意思。那我们系所的3大领域：机体电路设计、通讯与信号处理，还有计算机领域。那机体电路设计，我把它大概区分为四个领域好了。第一个的话就是类比电路设计，然后数位电路设计、嵌入式系统跟电路布局。我觉得这是4个主要这个领域会做到的事情。那类比跟数位的差别就是，数位它是以0跟1来储存资料，这是一个不连续的方式。可是类比呢，它是用一种比较连续性，然后贴近自然的方式来做这件事情的，所以可以想象类比电路设计它难度其实蛮高的。那电路布局部分，电路布局其实就是你首先拿到一张电路图好了，那你就依着这个电路图，把晶片或是一些电子元件粘在电路板上。那你可能遇到很多电路特性的问题，例如你的接线长度不能太长，或是说你晶片好了，你随便拿一个晶片来看，应该很难看到会有成90度的接线方式，因为两个线如果太靠近或是角度太小的话，它会产生一些杂讯干扰，会造成一些不良的电路特性。那通讯信号处理部分的话，就是说例如你的网路啊，或是中华电信，或是一些影像处理都包含在内。计算机与网路就是做一些贴近人类幸福福祉的那个研究，例如的电玩游戏、手游那些，其实都是包含在计算机里面。好，广泛研究，我们系上其实研究范围还蛮广泛的，包括很多老师做晶片设计啊、半导体、通讯、物联网、影像处理，还有人工智慧。但半导体的话，其实就是说，例如去设计说怎么让电子在你的你刚刚有提过晶片小地图的那个概念，就是怎么让电子在这个小地图的通道上跑得快。那这其中要牵涉到很多物理化学的特性。通讯部分就是刚刚讲到的中华电信啊跟网络。那物联网是什么？物联网就有点类似说，例如今天我可以用我手机去网络或是蓝牙控制我窗户的开关，或是电视开关那类的。那 AI 人工智慧就大家知道的现在很夯的一个领域。专业课程部分，大一的时候我会修一些基础的必修专业课程，例如你的普通物理，然后逻辑设计、微积分、计算机概论、程式设计跟一些基础实验课，还蛮多的，但是普遍都不难。那微积分就是你高中有修过那个微积分那可能会再做一些更深入的东西。那我觉得微积分就是一定要好好修，原因是因为后面很多专业课啊，或是你的工程数学都会用到微积分，所以这一科千万就是不能放。程式设计，我们电子系一开始是学 C 语言，因为 C 语言它是对后续的一些，就是你要学习其他语言，例如现在很夯的那个人工智慧语言 Python， 或是
我自己专题研究用到一套软体叫 MATLAB， 他们都还蛮类似 C 语言，就是我只要把 C 语言学好的话，那你去学其他的程式语言都还蛮容易的。那很多人走计算机就是写程式的领域的话，你会觉得普通物理好像不是很重要，但是其实不是，因为很多人是要走半导体啊、光电，那他们就要去考虑一些晶片的物理化学的特性，那普通物理就是重要的。基础实验课的话，我们基础实验课其实就是配合电路学那些很简单的，让你做一些很简单的实验，就是所谓的插面包板。但很多人会认为高职生是不是就爽爽过？可能在其他学校我不知道，可是在我们系上，我觉得不是这样的，因为我们系上的老师他会认为说高职生要去修一些更难的实验，他会发给你一些，例如，他会发给你跟高中生不一样的题目，叫你去做一个小专题。对，所以高中生没有爽爽过这回事。那面包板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为什么叫面包板？应该蛮清楚，就是因为一个一个洞，然后排得很整齐。那它内部结构就是洞跟洞之间会有一条金属线去做连接，所以它们其实很多是连在一起的。那你就是在上面放一些电容啊、LED 啊，或是你要放电感那些，看你要做什么实验。大二的话，我们开始修一些有点难度的专业必修课程，包含工程数学啊、讯号处理、电子学、电路学、电磁学跟资料结构，真的很难，比大一的时候难蛮多的。我会突然觉得这种程度落差。那工程数学第一课就是什么一阶微分吧，那再来就是什么高阶微分，你就微分的话就是顾名思义就跟微积分有关，所以你就那时候就觉得哇，微积分真的要好好学。那电子学的话，就是它会给你一个电路，然后上面摆一些电晶体之类，叫你去算电压、电流，不是电阻。那其实它会列一堆公式给你，但我觉得不用背。就是说，因为你会发现所有公式都是欧姆定律，也就是你的 V 等于 IR。比起背公式，我觉得这一科的话，你去学会看电路比较重要。那资料结构的话，因为我们其实你有大一的时候已经学过程式设计，不过那时候学程式设计的话，你只是单纯说我想把这个题目做出来啊，可是其实你并不知道说你内部资料摆放空间啊，或是你要怎么提高你演算法的速率，那些你都不知道。那资料结构就是教你这些，也就是我把它称为写程式的美学。好，我觉得这是一科你将来要走计算机学程的话蛮重要的一个科目。大三的话就是那时候已经开始那时候已经选了学分学程了，所以你就开始依那个学分学程的修课清单去做一个专业选修的动作。那我们大三的时候也会开始做专题研究，就是给你做了一整年，然后完成一个实品。大四的话，那时候我猜应该是已经差不多修完毕业要的学分了。如果还没有修完，像一些我自己个人是升了一些通识课，那我就在大四的时候去把它修完。然后再来是有些人可能会要考研究所啊，或是想修一些研究所课程，都可以在大四的时候做准备。